大家都知道，任何家用电器都是原厂原装的好。拿洗衣机来说，如果你拆开再组装回去，就容易出现各种大小问题。它不仅会缩短使用寿命，一旦操作不当，还会漏水、漏电，出现按键失灵的情况，严重的甚至会报废。我通常都是用这个洗衣机专用的洗衣机槽清洗剂，而且它的除菌率、除螨率都是3个9的。把它倒在胶圈处和洗衣机的内桶里，关上舱门，调到桶清洁的功能。桶清洁功能开启之后，它会出现大量绵密的泡沫，可以把洗衣机内桶、外桶、夹层、缝隙里面边边角角的污渍全都泡发出来。洗衣机建议大家每个月都清洗一次。您清洗的时候就选择这种专业的洗衣机槽清洗剂。如果您家的洗衣机长时间没有清洗的话，建议首次使用2到3袋。感兴趣的都可以回去试试。